你见过会自己行走的梯子吗？你见过海洋尽头的分界线吗？你有看过几十只鲸鱼集体休眠的壮观场景吗？当然还有流血的瀑布。世界千奇百怪，保持一颗好奇心。今天带你看看世界上难得一见的10种超神秘景象。据说长按点赞的人绝对会运气爆棚，赶紧试试看吧。第10位，呼吸森林。如果你遇到一个会呼吸的森林，但你不知道它为什么会发出这种声音，我想你一定会被吓尿裤子。如果你没被吓到，先听听这诡异的声音。这是2021年发布到网上的一段视频，视频显示树木在左右上下摇晃。基于这样的场景，我们似乎有了答案。呼吸的力量来自于风，因为树根下有多余的空间，风吹动树叶使树摇晃，空气被吸入树根底部，风把它们的根系来回拉动，里面的空气被快速排出，所以造成了打呼的声音。第9位，海鸥司机。这可能是一只懒惰的海鸥，也可能是一只飞翔的海鸥正在帮助另一只飞不动的海鸥，这相当神奇。至少在未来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，可能也不会再被记录到。这不是第一次记录到鸟类携带其他生物，但是携带的都是一些不会飞的动物。2个同类还是非常罕见的，对我们所有人来说，这是一个谜。这只疲惫的鸟现在需要休息一下，在它休息的期间，帮忙点个关注，方便您下次看到我们的频道。如果能转发，那就更好了。我们继续。第8位，地狱之门。它是一个直径70多米的大坑，自1971年以来一直在燃烧，已经持续了50多年的时间。它位于土库曼斯坦的达瓦扎。地狱之门是一个充满可燃气体的地下洞穴，它于70年代被一个科考团队发现，科考队决定把有毒气体烧掉，以防感染到当地人。之后，这个洞穴的内部就像地狱一般持续燃烧着，一直到现在。没有人敢接近那个地方，所以这深不见底的大洞被当地人称为地狱之门。地狱之门被称为世界10大最壮观地质奇迹之一。第7位，海洋分界线。水是平静的，你绝对不会想象到不同的河流相遇后会发生什么事情。这种奇怪的混合现象就发生在大西洋和太平洋。那么是什么造成一个无形的边界？原来这里一边是淡水，一边是盐水，这种分离是由于不同温度和密度造成的边界，它们似乎是2个世界之间的界限，因为这些水并不流入对方，场面十分壮观。第6位，鲸鱼睡觉。在海洋中看到鲸鱼已经是一件非常幸运的事了，但更加幸运的是看到一群巨型鲸鱼在睡觉。这是一群巨型抹香鲸，虽然科学家已经对它做了很多的研究，但它们的睡眠习惯一直是一个谜团。多亏了专业的潜水员和研究人员，我们有了这些鲸鱼睡觉的第一手资料。看到它们漂浮在那里，是不是有点梦幻的感觉？说它们在睡觉，不如说它们在小歇一会，因为它们大约10到15分钟就会醒来。考虑到它们巨大的体型，这样的睡眠时间是相当短暂的。如果你想知道它们在水里一动不动是如何生存的，不用担心，它们在睡觉时有一半的大脑仍然活动，可以控制漂浮到海面呼吸。第5位，血瀑布。血瀑布是一个地质奇观，位于南极洲寒冷的白色天堂。血瀑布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奇怪的现象之一。研究人员最初对它的存在感到困惑，因为它看起来就像从石头里渗出的血。然而，实际上这被认为是由红藻引起的。这是很多含铁量高的盐水组成的，这就是为什么水有血红色的原因。第4位，发光海水。如果你认为你看到了世界上的7大奇迹已经足够神奇了，但这会发光的水肯定会让你重新考虑。世界上只有少数海洋能看到如此明亮的波浪，这是一个美丽的景象。
发光海水是由藻类繁殖的水生物发光引起的，这些藻类被巨大的波浪拍打，造成这种美丽的景象。当然，晚上的效果最佳。第3位，行走梯子。你看到行走的梯子时的第一个想法可能是见鬼了，这和大多数人的想法一样，因为一部梯子是不会自己无缘无故的行走的。由于重力角度还有风力的影响，如果刚刚遇到一个合适的坡度，摇摆的力度相同，就会循环重复这样的动作，这并不是什么灵异事件。第2位，燃烧的海水。这场大火发生在墨西哥尤卡坦半岛的海面上，你以为海洋会熄灭这场大火？然而，火焰肆虐了几个小时，这与海洋和它的潮湿程度有关。据透露，这场大火是由水下管道和海上石油钻井平台故障造成的，后来确实是花了一段时间才完全熄灭。这也表明，无论我们变得多么先进，都有一些人为的事故会影响我们的生物多样性。第1位，海跳蚤。不管你是否患有密集恐惧症，跳蚤肯定会让很多人反感。这些海跳蚤从沙子里出现，是一件非常罕见的事情。它们是吃肉的动物，所以你要小心它们。众所周知，它们以死去的海洋动物为食，如海鸟、鱼、螃蟹，偶尔也吃鲸鱼的尸体。它们通常是在海滩上被发现的。这些生物也能割破人的皮肤，虽然这种情况很罕见，但是还是要小心。你看过这些奇观吗？它们奇怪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写下你的看法。感谢收看，不要忘记点个免费的赞和关注，下期带给你其他有趣的视频。